驴子的繁殖方式，驴子是通过交配的方法来繁衍后代。当它长到12至15个月的时候，就会性成熟，其生殖器官基本发育完成，开始产生有生殖能力的性细胞，并且能分泌出性激素，此时可以对驴子进行配种，来繁衍后代。驴子的形态特征，驴子的外形与马相似，但体型比马要小，毛发多为灰褐色，头部大，耳朵较长，胸部略微窄，且四肢瘦弱，躯干短小。此外，驴子具有性情温驯、听从使役、不易生病等特点。驴子的养殖方法，饲养驴的过程中，要选择一个环境清幽、水质清澈干净、交通便利的地块作为养殖场地，并且在此搭建驴棚、水槽、食槽等设施，方便驴子喝水进食。注意公驴和母驴要分开养殖。